场，我是阿关，这不是新闻，这是你我的口袋。我们来看指数在今天最戏剧性的是最后五分钟，画面上你可以看到，最后五分钟呢，让指数从原本上涨99点哦，到中场是下跌1点，换句话就是说五分钟杀了100点，而量呢，五分钟成交了624亿。这五分钟为什么出现急杀？好好来做解读。而在今天的画面上，我们来看一下成交量，在今天成交量也因为最后五分钟爆出了600多亿成交量，让今天的量开始温和放大，来到3107亿。紧接着就要放4天的中秋连假了，不管观众朋友你手上有没有股票，你是不是空手，我们在今天都要好好来谈谈节后的行情到底有什么族群值得期待。刚才介绍来节目现场来宾，邀请到财经所助理教授谢晨晔，阿官好，大家好。理财房产专家卢艳丽，大家好。这4天连续假期可以去看房子，对，大家认真看，用力看。好，邀请到万宝投资总监蔡明章，大家好。邀请到财经所助理教授朱月忠老师，大家好。以及资深分析师王荣旭，大家好。邀请到资深分析师谢松林，尊敬好，大家好。好，刚刚带您来看，在今天中秋节前的最后一个交易日，在今天竟然是爆量甩尾啊，指数下跌一点，收在17276点。而尾盘急杀什么股票呢？当然其中最重要的关键是台积电啊。三大法人在今天是买超了33.44亿，特别是投信连七买。投信买什么，等会我们也仔细来做盘点。大家最关心的仍然是节后，到底中秋节之后有没有行情呢？不过我们先来解读今天尾盘这五分钟到底在杀什么，请荣旭来告诉我们，我们给观众朋友看一下盘中走势。荣旭，这五分钟为什么出现这样的急杀？最主要是富时今天调整了它的一个权重，所以在最后一盘的时候它调节了一些权值型的股票，那其中调节 最多的就是台积电。今天台积电最后一盘成交22000张，等于一半的台积电一半，今天成交了一半的一个这个成交量都是在最后一盘发生。不过呢，在这最后一盘之前，其实台积电今天的走势是完全填息，而且还多涨，所以我预期就是说下个礼拜回来之后过完年假之后，应该台积电的一个股价会回归正常，也就是说最后这一笔的一个下跌应该下个礼拜会补回来。换句话就是说最后这一笔杀的100点下周会补回去，应该是有可能，除非说台股年假的期间国际上发生什么重大的利空，如果没有的话应该会补回去。因为其实这个礼拜台股电子股虽然弱势，但是呢，费城半导体指数是创下新高。那我们大家都知道台股它的这个联动性最高的其实就是费城半导体指数，但这一个礼拜都没有跟上，但今天最后一天终于要跟上了，就最后台积电跌下来，要不然其实是要跟上的。所以是因为富时调整指数，所以今天的这100点大家也不要太担心，很有可能过完连假之后这100点就要补回去了。所以我们来投一下票，下周中秋连假过后的行情是不是值得期待呢？认为有行情可以值得期待的给圈，请举牌。好，过完年假之后的行情，中秋行情，哇，6票圈哎，所以我们好好来谈谈，好好来期待中秋之后什么样的族群会动。我们先请蔡总带我们来看，今天外资是买的，买了16亿，虽然买的不多，但是我们看到有蛮多指标股的，比如说航运，三档都买了，航运三雄都买了，面板买了友达跟彩晶，还买了什么呢？买了 PC 族群宏基和广达。蔡总，对啊，我觉得比较值得注意的大概就是货柜三雄都买了因为货柜三雄的第三季财报应该是好的，所以它在压节后行情。对，好，节后，但是节后涨什么嘛？涨财报嘛？涨财报对，因为下个礼拜就9月下旬我们第三季就即将结束了，大家关注第三季财报。不过我来说明一下今天富时的一个盘后生效的话呢，应该真的会补回来。我们就举这个，你看到亚尼，他今天也买了这个7000张，请看亚尼的一个 K 线好，我们请看一下好，然后下面请，尾盘也是杀的，对不对？对对对对，下面请放外资的进出因为这次富时富时是跟台湾证券交易所合作那这一次的话呢，在台湾50里面，亚尼是被剔除的所以你可以看。他这个事情早已经八月初就知道了嘛，所以你可以看外资这段时间其实大部分在卖亚尼亚，因为你已经被剔除了嘛，所以我就卖，今天要生效的时候把它补回来，补了7000张。反而他被剔除要生效，对对对对，所以一定会在下个礼拜跌的
一定把它涨补回来。但是重点，今天哦，买超前十大里面买那么多，唯一跌最多的就是亚尼，所以我还要告诉他补回来，那很可能是短暂的，你还要回到你的基本面呐、啊。我讲过第四季的话呢，大陆可能要限制你的用电哦，所以呢，水泥啊，这个生产可能会受到影响。好，我们来看今天最后五分钟呢，确实出现了戏剧性的变化，哪些是最后一盘出现猪羊变色的？包括台积电、联电、中钢，这都是尾盘出现明显下杀的，包括台泥、中信金和富邦金。好，除了尾盘这五分钟值得做关注之外呢，扣掉尾盘这一百点，其实本来是涨99点的哦，所以带动大盘强涨的股票，我们也要来看一下，包括世界先进、鸿海、广达、宏基、阳明和万海。好，那这个重点就是这样哈，尾盘有这个护食的一个干扰，但是收盘几乎还是收在全场的一个高点，这个就是强。好，我想世界先进这个很明显，明显是强势。对对对，今天金眼双雄都跌了，但世界先进就这个涨。那航运也是啊。对，航运也是啊。然后另外一个比较特别的啊 ，PC 的这个广达啊也往上啊。但我想应该广达第三季的财报是 OK 的啦，也有一定的这个水准啊。所以像这种比较大型的股票比较稳的，他就买来过中秋。好，我们请宗瑩带我们来看，到底谁在中秋之后会率先表态？基本上我们看这个就是中秋节过去15年哦，如果说历史经验，你这样看后一日或后五日的话，你可以发觉哦，15年里面只有好像这边3次，对不对？这边2次，对不对？基本上后一日跟后五日基本上都是涨的，但是就是节前多半跌，但节后多半涨。对，但是我个人认为啊，你不用看那么多，你从2016年开始看就可以了。为什么？政党轮替，这一年是什么？就是政党轮替。所以如果说你从2016年开始看的话，你会发觉全部都是涨的。全部都是涨的，后十日基本上后十日跟后二十日只有什么？只有2018年这个是跌的。这一年发生什么事情？这一年川普发动美洲贸易战，那一年全世界都不好。所以呢，所以这个是特别事件。所以如果说你把这个特别事件拿掉的话，你可以发觉全部都是涨的。也就是说什么？中秋节过后政府会基本上捂的狗了，因为如果说跌的话，市场上会怎么解读？啊，你秋节变盘了，我赶快卖。但是你从这个部分来看的话，就是他就是要把秋，就是最再怎么样，这一天也要稳住。因为怎么样？因为如果这天跌的话，市场中就会说秋节变盘嘛。所以呢，所以这刚我认为可以期待。那我们做的结论就是，2016年开始，除了这个2018这怪怪的事情以外 ，long key 耶，这 long key 啊，应该是下礼拜三就可以期待。历史经验是，秋节之后多半都是上涨的，上涨的几率高。回到族群，那会涨什么呢？会涨什么？其实今天主要是台积电，对不对？台电虽然最后一盘掉下来，但是呢，我们要看的是什么？看它有没有族群性。一般来说这样子啊，我们做个比喻啦。如果说台积电是明教教主的话，它下面还有什么？还有光明左右使嘛？在下面还有什么？紫白金青四大护教法王。所以呢，我们来看看说，台积电今天拉上去之后，到底有没有这些族群性出现？好，冷机，因为台积电先进制程讲的基本上先进封装嘛，先进封装需要 IP。我们之前最爱的小爱同学，他现在那是你最爱哦。我也觉得他不错了。他现在他已经整个涨起来，你知道吗？就是爱普跟创意，因为什么？因为你逻辑 IC 要配记忆体的 IP， 对不对？这个就是地院的 IP， 这个是什么？这个是 Flash IP。那其实这两只股票以目前来看哦，这个走势都不是空头。好，再我们再往下看，这个世星也是台电子公司，也是做 IP 的，力旺也是 IP 的，这两只股票基本上也都是一路往上涨。再我们看什么？看其他的，比如说像那个中沙。那个做那个再生晶圆的跟什么跟景硕做 ABF 载板，因为这是什么？这个都是先进封装这边要弄的，他弄完之后要粘在这载板上。所以如果说你从这边来看的话，基本上我个人认为，就台电的部分应该是可以期待的。好，这是台积电的左右护法四大金刚，这里头更值得关注的是谁？基本上如果说我要看的话啦，我一定说爱普啦。但是呢，这个价格这个价格稍微高一点啦，那高一点的话。我个人认为啊，有一支股票最近投信一直在买，也是台电。投信在买的。投信连续在买，不是只买一天哦，连续在买，就是那个1785的光阳科。这个、啊、投信连续六买啦，那连续买的话，连今天都在买的话，他要干嘛？基本上押宝节后。应该是押宝节后嘛、啊，而且呢，而且投信在买，这个大户主笔也在升了，而且我做的是千张大户，不是400张哦，也就是说、投信买进去，他是没有被到货的。那没有被到货，投信在买什么东西？买那个靶材啦，靶材基本上它是台湾靶材龙头，台电现在是不是要在地化，对不对？就是供应链在地化，预计今年会完成。也就是说，你就成熟制程跟先进制程，它的认证基本上全部都过了，那它又台湾最大白龙头，所以呢，所以像这部分，今天台电掉下来，它有跟着一样被杀下，因为
短线客有出掉，但是就这部分就是乖离没有很大，投信在买，然后呢后面的涨也不错，像这种部分就可以留意了。好，不过既然你谈到投信，我们来看看投信在今天到底做了什么动作，因为投信在今天是连七买，我们来看到投信在今天买什么呢？金象电、永丰金、雅聚、第一金、玉龙。玉龙最近很强，对，电动车、群创、玉山金、伟创、旗宏、台阳，怎么解读？怎么解读？其实就金融股的部分，我认为当然大家比较没兴趣，因为真的涨太慢了啦，金融股呢，金融股太温吞了啊，你可以先把它拿掉。像这个金象电，我认为可以留意，为什么？2368，对，2368就可以留意，为什么？因为当然第一个，它前几天有被外资调降平等呢。就被外资调降平等，就跌一天，再來怎么样，再就拉起来了。那再拉起来之后，你会发觉它站上所有均线，虽然所有均线，而且拉出红黑棒，然后配合投信大买，这个代表什么？这个代表说后面下半年要涨什么？基本上下半年就是伺服器的部分可能就会上来，甚至像那个其他的雅聚，雅聚是投信连续两天大买哦。那当然今天有法人出台聚的报告，台聚跟雅聚是一起的啦。但是我个人认为，你买股要买什么？要买强的，对不对？擒贼先擒王，是人先胜嘛。台聚跟雅聚谁过新高？雅聚过新高，雅聚啊，嘿，雅聚，所以利亚喜被黑塑化股，基本上 EV 的价差过大，你可以留意这个东西。好，我们一起容许带我们来看，到底节后涨什么？我们当然要仔细来研究法人在节前押宝什么，他们押宝的很有可能就是节后要发动。没有错，其实在连假之前台股比较弱的是在电子族群，是。不过呢，电子族群我观察就是说，有一些法人他就是没有卖，而且还持续在买。那这个就是代表，就是说怎么样，法人非常有信心，而且有一些股票盘头不成反成底。什么样的股票叫做这样呢？我们看台阳哈，台阳本来反弹上来的时候，这个地方很像盘头，如果再一根下去，那就不得了了，对不对？结果今天，一根长红上去，今天投信是大买台阳啊，这是第一天哦。因为我观察投信这么久的时间，投信不开单则已，开单会连续开，所以我们下个礼拜回来观察是不是投信继续买。急着在节前买？对，他可以明明可以节后礼拜三再买。所以今天的盘非常特殊。今天如果急拉的盘急拉的股票，我认为这个股票就值得留意。这个很可能是过完中秋之后的领头羊，多头的先锋。也就是他为什么要急着在今天？节前的最后一交易日就要先拉呢？对，所以我们看啊，今天的大盘指数虽然最后是收低下来了，但是我们看股、看行情要看结构，不是说看一个表象，就是大盘这个是表面的而已。今天贵买指数最后是收高上去，贵买 K 线是呈现一个打双底的一个结构。好，那我们来看一下贵买 OTC 哈，我们先来看 OTC。所以今天大盘虽然尾盘急杀，但是 OTC 是往上走高的哦。对，这代表什么？这代表就是说有资金哦，我不知道是法人资金或者是什么样的资金，它是今天就已经卡位什么？紧急卡位中小型电子股。所以你看第二只脚，这两只脚。这两只脚来到这个地方都打出来了，所以下个礼拜我认为中小型电子股开始有机会发动，那再来的话，为什么法人要买这样的股票？台阳的一个部分其实业绩开始起来，但是我认为最重要的一点就是它拥有一个卫星概念，因为现在的时间已经是第三季季底了，第三季季底紧接着我们要看什么年底的一个行情，年底的行情其实通常都会反映怎么样？明年2022年新的一个产品，新的一个规格。所以这卫星概念，这是属于明年未来的一个产品，所以在这个地方法人开始卡位。但是各位，如果有概念，但是没有业绩，马不好，要进可攻退可守，就是你有概念，然后呢，业绩又好。你比如说像这个微风创维，这业绩有多好？因为接下来要公布第三季的财报，没有错。但是呢，微风连续五个月营收创下新高，八月份哦，创维八月份营收也创新高，这连续三个月创新高。所以九月份还没有公布，但是应该不差，因为九月份本来就旺季。所以这个是代表什么？这代表就是说它拥有快速传输的，快速传输的一个概念，这是明年才会发酵的。今年是已经提前开始在反应了，而且它还有什么？它还有财报。所以你看到投信都买，好，投信都是买超的，好。那我们有时候看投信，投信有卖，你要看投信的水位。如果投信水位还是高档，那表示就是说怎么样，投信还是看好。再来的话，今年的部分，这个也是跟高速传输有关系。哇，你看今天长虹大涨，长虹大涨，谁的杰作？拉到涨停板。对，投信的杰作。还有明年除了高速传输之外，第三代半导体这个也是很夯的，也是很夯的。那我认为就是说，你看哦，第三代半导体最指标的股票就是世界先进，今天大涨啊，汉磊股价也是涨，而且形成一个三角形收敛的一个形态，所以今天大涨的股票已经预示下周的主流就是它了。没有错，而且你看投信在这个地方一直买，而且这个礼拜其实电子不好啊，投信继续买。那再来的话，合金也是跟汉磊的线型差不多，但是我认为合金的一个筹码又比汉磊还要漂亮。
不信的话，我们把这个核心的 K 线打出来。6182, 我们来看6182。然后下面放出融资以及我们先看融资，好，然后时间我们把它拉到拉今年以来。我看的没错的话，应该融资的部分，今年合金的融资是一路降到哪里？降到今年的新低。再来，我们看外资以及投信分别都帮我们看一下，外资升到、这个、是外资，对，外资从今年最低一直升到今年相对高点，再换成投信，投信的这个筹码也是这样，从低一直往上，一路买，今年的新高，所以这个筹码怎么样？筹码从融资散户流到法人的手中，再加上他拥有第三代半导体的一个概念，因为他的子公司叫做上海合金，已经开始开发这种第三代半导体的一个技术，所以这是隐藏版的第三代半导体概念。隐藏版的对第三代半导体。好，既然谈到了投信，因为我们放完连假回来，其实已经非常接近投信的季底做账了。是好，所以投信洞见观瞻，它有什么样的族群是它在季底会做账，而且会有延续到第四季的？就是刚刚才开始动的，就是它不会在季底就结账掉。对，就是刚刚才开始动的。如果那个投信已经买一大段时间了，那你要小心，这种股票搞不好就怎么样，拉高之后大涨，拉高的时候它就结账掉了。但是有一些股票哈、你看哦，它一直买，但这股价没有怎么涨啊。哦，没有怎么涨，然后你看升到最高，这个我认为是在布局什么第四季的行情，因为第四季是伺服器网通的一个旺季嘛，对不对？所以现在投信的一个部分开始往远端伺服器啊这个地方来买哦。那信华它是伺服器的龙头嘛，所以信华今天拉出长红棒，把前面几根 K 线吃掉，代表伺服器相关的股票开始要动了。所以你看，那除了说买信华之外，大买联茂。什么时候投信有买这一档股票？其实老早就买了，你不要看这个，还没有涨之前他已经偷偷买了。现在是开始大量点火，只是他现在买的比较明显。对，他现在开始大量点火，尤其是今天，因为藏不住了，因为他要买金像电啊，金像电今天也是大买，刚刚我们不是看了吗？大买金像电，金像电做什么 ？PCB， 但是呢，它是这个专攻这种伺服器的 PCB。好，所以你看这个金像电的股价也盘出了底部，好，盘出了底部往上走。再来的话，旗宏哦也开始来了，你看它打出左肩底右肩哦，很多的股票都是这样，你看打出一个底部的形态哦，那这种都是刚刚开始往上突破，但其实投信已经吃货吃了一段的时间。那我问大家，投信吃货完要干嘛？当然是拉高让自己获利嘛。所以这个后面我认为开始就会有机会。所以我们要来问各位，下周会有哪一个族群领先演出？也就是说，到底下个礼拜节后如果有行情的话，第一棒会有谁先起跑？认为是电子的给圈，认为是传产的给叉，请举牌。第一棒起跑会是电子还是传产呢？我们来看到蔡总说是传产，那其他一二三四五票都说是电子。来，蔡总，我觉得航运有机会啊，有航运先起跑财报，因为他第三季财报一定很漂亮。所以今天好像也开始动了，不过现场有五票都在谈电子，特别是荣旭说，现在最最重要是你要搞清楚到底第四季谁是旺季。刚刚特别谈到了车电，那我们就来谈谈车电，因为今天的头版头，财经头版头是鸿海投资了一家我们非常熟悉的电动机车 Gogoro， 而 Gogoro 呢现在要借壳到美国去挂牌。陈彦，确实哦，这个节后啊，我觉得电动车沉寂一段时间以后，你看它在收盘的最后一天整个喷出啊。今天我们看到大同啊，它因为切入电动车巴士的这个马达的一个系统，还有包括中探针，刚才龙旭讲到的这个经验，还有这个尤其是建核心，他刚才讲到的，还有包括宏准，因为他负责这个电动车车壳的一个组装，还有裕隆啊，鸿华先进啊，哦，第一台电动车要问世啊，不得了啊，整个喷出。所以这整个来看，其实这个氛围是够足的，我觉得是 OK 的。当然，这最重要的一个观点，这个重点是在于这个 Gogoro 为什么它到美国挂牌上市，这不得了，因为它是台湾第一家透过 SPAC 就是特殊目的公司借壳上市的，而且这一上市不得了，大家一算，市场价值竟然高达650亿台币，那它可以拿到多少钱回来？150亿台币啊！这150亿台币拿到了不得了，他可以去拓展中国，今年第四季准备要去嘛，明年要去印度嘛，接着东南亚的一个推行，所以连这个鸿海也跟着要一起入股啊，5.6亿的台币啊，这背后其实
更重要的是，这一家 SPAC 公司，它跟它合并上市的这一家，既然后面的私募基金的顾问是谁？哇，这个是几乎跟我非常相似的里奥纳多啊！他哪里跟你相似？我很投佩服的里奥纳多讲座。你喜欢他佩服他？应该是说我们对电动车的理念啊，电动车的理念的相似，电动车的理念的相似。你跟董卓话希望没有？戴的口罩其实是差不多啦。对，就是对电动车的这个。目的啦，我觉得环保的这个概念，所以也让他很快的能接到这一块。好，那在这里我觉得，我跟里奥纳多呢是那一家基金的顾问，所以他我觉得他后面的这个理念对 Gogoro 的一个助力其实是很大。那因为现阶段我们看到最近整个跟电动车相关的，其实摸到边几乎都大涨哦。我们就来讲大同，因为这个是中麟最早提出来，就是说要我们去注意大同，而且他提出来的时候，我们根本就看不起他。所以不是看不起中麟，是看不起大同。对，看不起大同，他们看不起大同。我们那时候觉得说，大同就用八大公司俩在讲。对，不过说实在的，他现在我们今天给他声援一下好不好？来，中麟那时候讲的时候是多少钱啊？25块多，就在那边盘着，有没有？25块多。那在另外一边那边，一刚跟他两个圈呐。我要举圈啊！对对对，那天我还记得蔡总跟陈燕给我举圈，其他要么就插，要么就中间。我当然很少人认同，连主持人都说就八大公司里啊，对对对啊，因为他之前真的太差了，但是他换经营团队其实，所以他现在已经改变形象，对，改变形象，而且做电动车马达。好，来，对，他现在已经对重新做人了。因为卢明光喊出5年1000亿，大家会觉得很奇怪，你凭什么？就是我们现在看到大同，不要再想到林蔚，不要一直想电锅啦，同样有电，不要再想林蔚山的啦，也不要再一直想他老婆了啦，没错没错没错，卢明光啦，对，没错。那因为现在他的这个马达系统的效能非常好，高达96%，基本上跟欧美是等级的。那你有这个马达系统，基本上你要有订单啊。其实他的客户唐龙已经拿下要来订这个马达。哦，那他的客户是唐龙、啊。对，那他会觉得唐龙是干嘛？唐龙盖多金文湖线的这个捷运车厢就他们做的，公车系统包括 Volvo 的卡车都是唐龙做的，所以是很有机会的。当然，大家也会觉得怎么突然之间他又跟电动车有关？其实他很早在布局，上智化学精密其实就是在布局电池的正极材料嘛。只是你说不要提林蔚山，但是这确实是林蔚山搞的，然后搞到他只是以前做的不太好了哈。对，但另外一个最近还有一个亮点是什么？就是他转投资这个精英呐、啊。他以前就投资啦。对，那这个精英其实也有切入电动车的 IT 系统。哦。那当然更重要的是，他现在的持股拉上来，因为以前持大股东是宝城，所以以前精英的营收被灌到宝城那边去，但现在宝城的持股降到15%。那这个大同拉高到35%，所以精英的营收换灌到大同260亿，260亿灌回来，他自己316，两个加起来570几，快600亿耶。好，所以这个当然也是一个利多了。讲完大同之后来讲玉龙好了，我们比较想听玉龙，因为玉龙跟鸿海的合作间谍照已经出来了。对，当然这部车其实还要2年才正式上市，但是这个间谍照出来也推动了玉龙股价最近很夸张哦，连续性的一个狂喷哦，所以你看哦，这只是一个测试车。就让股价可以涨成这样，所以我觉得节后是可以期待。但另外一个我觉得要特别去关注的，其实是整个电动车的一个市场的一个利多。我们又看到另外一个现象，就是晶片，车用晶片，车用晶片的缺乏。因为现在车用晶片真的太缺，革新它在这个要扩厂在德国，它要花60亿美金，要产量要倍增。为什么？因为最近在德国的变电所出了一个问题，断电，就是气球飘进去啊，这个细节不讨论。但是导致英飞凌跟博士既然要停工，缺晶片，对车电现在是炙手可热啊，特别是中秋节前已经修正完一波了，对，有没有机会在节后轮到他们动？好，大同锅火好，大同妈打嘴科考，我们现在要改了，不能再唱电锅了。陈燕，你一概没来唱歌，你也对对哦，有时候不知道唱上瘾了还是怎么样，就来这边唱一下好了。其实在这过像中探针，我们刚才讲，它就是跟 Gogoro 的议题嘛，这几个其实我觉得都有发展性啊。但我觉得现阶段盘面上最强，我觉得可以看两个，一个是大同，当然大同刚才谈到的就是这个股价的冲破前高，议题我觉得这个出量还有后面还有延烧的机会，但是因为今天这个隔日冲的大单进来了，大概有4万张，我们担心说中秋节回来礼拜三，他可能开高以后会下杀，
但是我觉得下杀以后，只要不要跌破这根长红的低点，大家有机会再回来接。我问一下总理，凯基台北的手法，礼拜三是不是会开盘开高就杀？基本上它应该就会到了。那所以如果说你要买的话，应该是等差不多11点或到12点，它卖差不多，你那时候要买再去再回来接。哦、好，对。那另除了大同之外，另外一个我们也可以看一下红准哦，因为之前其实红准刚转亏为盈。那因为这一波，其实我觉得如果跟鸿华先进的合作、车壳的部分，因为它一体成型，以前我们在节目就介绍过了、哦。那所以应该是有机会，而且最近量才刚上来，整理了一段时间了，我觉得应该会还它一个公道了。但是我们回来看整个，大家还是要注意一下。我们来看大同和裕隆集团。对，这两个集团哦，虽然说大同很旺，然后呢，今天精英也大涨，但是我们注意一下，福华也大涨、哦。对，千张大户的部分好像比较青睐大同跟福华哈、哦，福华电子啊，这是大户已经开始进场。对，那裕隆的部分反而这个议题的大涨，并没有让大户受到这个感动，反而它是一直退，包括它的中华车。跟裕隆这个是融资的部分也稍微在撤退，所以我觉得在操作上似乎大家还是把焦点放在马达的身上。好，我们来投一下票。中秋节过后，连假过后，下周电动车在休整一段时间之后，要轮到他们表现了吗？请举牌，认同的给圈。好，是不是该轮到他？哎呦，六票圈呐、啊！来谈谈传产，刚刚蔡总说他认为节后航运有机会。我们整个传产都来谈一下，到底节后传产会先动谁？好，我们先看八宫格哈、哦，先讲这个礼拜其实最夯的是化工一期、哦、对、但是哈、哦，我告诉大家哈、哦，可它已经下来了。对对对，今天已经都下来了，而且昨天的成交量，永光第一名啊、哦，中华化是全市场哦，我讲的是全市场哦、嗯、哦，第二名，哎，这个物极必反啊、哦嗯，这个不要看，但今天的。所有上市柜公司的成交第一名，哇一哇雅聚，换雅聚了，18万张，183484张。那为什么这个礼拜啊，这个二线的塑化也突然呐、啊，起风了？大概有两个理由，我们先看一下哈，美国哈，其实美国7、8月啊，这个民众开车啊，这个用油的旺季已经结束了，嗯、但是八月就又来一个飓风嘛，重创了墨西哥湾呐、啊，现在产能没有恢复哈。所以你可以看到，美国的原油库存现在掉到了2年的低点，不管是西德州啊、布兰特都出现了6个礼拜的高点。这个哈，布兰特哈现在是75块了，是。那今年的最高点是76块啊。第二个，现在欧洲啊能源危机哇，其实再过几个月就是欧洲的冬天。但是我们来看一下，这个是三米米加天然气的期货，哇，涨那么多啊！欧洲的天然气期货历史新高。美国7年的新高，为什么？因为去年的冬天很冷啦、那用了很多的天然气，照道理今年夏天要把它补库存啊，是哇，今年补的不顺利，补不多、所以呢，在那个需求很强的情况之下，哇，天然气的飙涨，哇，乌罗佩火连夜啦，英国连接法国那个地下那个电缆啊，火灾啦，英国要进口那个电要进来英国的话呢？都要充这个电缆啊，结果哈到明年三月，但到明年三月才可以恢复，哇！到明年三月要那么久啊，修理？对对对对，而且哈、哦，就拜托一下，今年呐、啊、冬天呐、啊、不要太冷哦，哦，否则的话呢，这个会产生效应。那结论就是，不管是原油、天然气，都跟塑化的生产息息相关嘛。好，所以我们再回到宫格哈，为什么？我们回到宫格，我们来看为什么塑化呢最近会吸引这么多的买盘进驻，像雅聚刚刚蔡总也谈到，在今天是交投量第一名的18万成交量，是因为油价在高档，天然气又往上飙高，来到了历史新高。那节后还会续表现吗？哦，就有变数了。为什么？我们再来看一下哈，因为刚发布美国8月的零售销售，这个是很重要的一个数字啊。哇，本来应该掉下来，现在纾困金哈用的差不多了，竟然呢、月增了。比上个月增加0.7%，啊，那这个什么意思啊？就是说美国人有消费力了以后，美元会上涨，啊，油跟天然气是美元计价就会怎么样颠倒，所以有一些外资啊，我们来看一下1304的台积，昨天哦，两季都一起同一个方向大涨哦，今天外资的想法就不太一样，会不会这个中秋当中这个万一油价给它下跌的话，那它就会调节。所以你看今天、外资昨天买台聚、今天转为今天就要卖了3000多张哦，
所以让它留了一个 K 线啊，留了一个这个这个上影线。所以塑化有变数，有变数。好，那刚刚蔡总说，如果下周有传产接棒，最有可能的，你认为是航运？那我们就来看航运。航运今天尾盘都表现不错，往上拉抬，包括万海、阳明、长荣，而且我们刚刚看过外资的买卖超，三档他都买了。对哦，因为老大哈挂波件啊，马士基啊，全球最大的货柜哈轮呢，它调高了今年全年的财测，这已经是第二度的调高。你来看一下哈，市场本来预期啊，我们看税息前的这个获利啊，本来是140到155亿美金，哦，这个你把它乘以现在的汇率。这个真的很会赚啊，现在一口气调高到180到190亿，哇，一共哦，到年底啊都没有淡季，运价继续涨，所以在这种的情况之下，你看一下马士基的股价，马士基的股价其实从这个地方哦，九月份一开始哦，货柜三雄都还躺在那个地上，它就一路涨，它就已经先动了，它昨天这个是昨天发布的时候，它创下了历史的新高。哦，但是呢，因为它提前涨，可能就利多被调节啊。那这个是现在正在开盘啊，大概在平盘附近的这个游走。所以呢，基本上啊，这个货柜三雄啊比较有机会。但是我们来看一下哈，本土法人哈，当然这个仅供参考哈，因为他今年一开始哦，这一家投顾是看最准的，但后来啊，从两百敢喊的，对，但是从后来七月从200块跌下来的时候，大概都无力再插吧哈。我来讲一下哈，因为九月结束以后，第三季财报11月14号就公布了哈。那长荣的话，第三季的 EPS 货柜三雄、阳明、万海都差不多12块，12块，观众没什么概念哦，因为它第二季是7.98，算8块了。这个等于季增快50%。我告诉你哦，你现在哈2000家的上市柜公司要找到第三季的 EPS 比第二季季增不要说50%了，你要找到20%都很难呐。亲眼代工都没有，亲眼代工赚50%啊！嘿，五十块哈，根本都是只是一个题材哦，真的。第三季可以赚12块，很厉害哎。真刀实枪，要好季增好50%，哇！我看到全市场只有他了，哦，只有他。那我们来看本土法人呢，针对长荣的股价，现在喊到最高来到372。阳明喊到356，哦，这个还万海喊到406，不过我们看一下哈，这个外资哈是不是这个华人一喊，然后外资是心口不一，我们看2603的这个长荣，好，我们来外资的进出啊，下面放外资，它是连三买了，对，就这一波这样高点以来哈，它很少连三买，顶多二买啦，哦，这个才一买就不用讲，1、2、3买，哦，这个要注意，最后小小补充。现在空运真的涨翻天呢！空运啊，对啊，这个我觉得大家都把它忽略了哈。你看航空的运价哈，你看哈，台湾哈飞美国是重点哈。你看哦，以美西的话呢，去年每公斤是240，现在是380，这可以到10%啊。然后呢，美东的话呢，更是飙涨了90%。我们看一档华航，因为货运就是要看华航。我们来看华航。华航的货运远比重比较大。对，好。那你看华航这个礼拜就在这边呢躺，在那边整理，整理，好，量一直出不来了。对，然后一样，对，但是外资有在注意到，外资有注意到，啊，毕竟外资有做功课了，啊，今天是买超了4200张，啊，那即日起台湾到美国的 DHL 听说大涨价。好，所以我们来问，下周中秋节过后，如果传产有机会领头的，会不会是航运？航运会不会是传产里头最有机会往上冲的族群呢？请举牌，认同给圈。好，我们看到1、2、3、4、5票圈，容许给叉。那容许认为传产最有机会的是谁？我认为哈，传产现在的行情哈，它是一个轮动，它不见得它会连续涨。我举个例子，比如说像上个礼拜钢铁股不是很强吗？是，也是基本面很好啊。但是为什么这个礼拜哇连续下跌？你看中钢的一个 K 线连续下跌，等于你上个礼拜去追了，你又套了。这一两天又换成什么化工股，换成这个塑化股，但是也涨了两三天之后，今天又下来，今天只剩下一档亚聚比较强，台聚也大跌。就它轮动速度太快。对，所以你现在变成说，你看货柜轮，涨，那你下个礼拜去买，会有连续上涨的一个情况吗？所以如果说这个轮涨的一个格局如果没有变，我认为下个礼拜它可能还是呈现一个轮涨，但有一个状况可能它有机会连续涨，就成交量。因为整体成交量不足，它没有办法量放大，对，量放大，大家才有机会都涨嘛。
量如果说的话，那就是轮涨嘛。轮涨的操作怎么做？拉回才买嘛，涨的时候要卖嘛。买黑不买红。对。好，来，钟麟怎么看？刚刚是举圈嘛，哈。对，我举圈，因为娟姐你是问船产如果动的话，是不是好？船产如果动，谁会是最？我个人认为是，其实电子会主攻啦。那你船产的部分，如果说要助攻的话，其实看来看去啊，就是货柜获利最好的部分来稍微撑起来，不然其实真的找不到什么可以撑的。好，我们来谈谈，那今天的网通表现也很好，刚好又搭上了最近一个热话题，就是我们现在可以进行太空旅行了哈。现在太空旅行，平民太空旅行已经正式飞上天了 ，Space 的太空旅行任务升空了，创下民间载人入轨的新业。不知道这个太空旅行贵不贵哈？不过来问一下朱老师，是现在新的最夯的旅游景点是去太空旅游啊？当然这只有有钱人才玩得起啦，这不是那么简单的。虽然说这一次呢，并不是像上次蓝色群，它是用卖票的方式，可是这一次有一个大金主他买单哦。谁？你看到这次不是四个人？哎，里面其中一个最年轻的那个男生艾萨克曼，他其实是这一次的金主，但是他没有说他出了多少钱，因为当时全部都把这个焦点摆在 SpaceX 嘛，可是就我们这个照片里面右边数来第二个就是他，欸，因为他本身就是开一个这个电商支付公司，所以他很有钱，所以这次所有不是这些人的费用而已，是整个计划，这个计划就是这个 speculation fund， 整个计划费用都是他出的，对，全部他买单，而且就在这同时他也发起捐款，所以我跟你讲高兵，因为真正有够重要的啦。他不只说买单，而且他还同时发起捐款，捐的钱不是他要，他还去给一个儿童癌症医院。哇，你看到这个人真的是够慷慨了。老师，我打个岔，是。那现在大家都要上太空，对，包括马斯克，是。现在他布兰森，还有在看到这贝佐斯，贝佐斯也在做哈，包括很多了。现在很多人大家都说要拼太空商机啊。对，好，那回到大家比较关心的，哇，现在是。今年可以说是太空商机哦，太空经济的元年，因为三家公司都是今年飞的嘛，所以今年可以说是太空经济的元年。那太空经济当然分了很多块，好像太空旅行，坦白说这个跟台湾可能没什么太大关系，我们赚不到这一块。我们能够赚到哪里？可能就是制造的部分，我们有零组件，再来就是地面设备。好，所以我们可以看到台湾的这些商机当中，我们刚说主要都是跟硬体有关的，我们是最拿手的啦。那可是上中下游当中呢，我们特别注意到中游的部分就是卫星设备这一块，好，那包含了地面的系统，这个都是我们台湾原本最专长的半导体啊、晶片啊等等。好，所以我们如果再进一步看到这一次跟 SpaceX 最有关系的，也就是供应链的部分。好，那这些公司当中有一家公司今天真的是相关概念股里面最强的，叫做台阳。台阳可以说台湾最纯最纯的卫星概念股了，因为它早在1983年的成立就是为了做这一块。当年的成名作就是1991年的波斯湾战争，当年红了两家公司，一个就是台阳，另外一个叫 CNN。 因为当年 CNN 还是一个小的新闻频道的时候呢，到波斯湾去就是带着台阳所制造的这个卫星电话，所以当时全世界都只能用 CNN 的资讯，所以台阳一炮而红， CNN 也一炮而红，而且台阳这么多年来就是坚持到这一块，所以他现在能够打入 Space 的这个供应链也理所当然。所以你看到今天的股价一度涨停，那最后虽然收盘只差一档，但是我觉得就我们刚刚说嘛，现在叫太空经济元年，未来应该还有很大的机会。不知道什么时候呢太空旅行可以平民化呢？好，我们来谈谈房地产，连续四天的连假，是不是应该看看房子呢？特别是现在最夯、最有潜力的是高雄，为什么？观众朋友，我已经立了在台积电要去设厂，我们都有经验嘛。台积电到竹科，竹科的房地产涨翻了。台积电到台南，台南涨翻了，现在台积电要到高雄了。好，重点是呢，台积电的预定地呢非常好，是在地址是在这个中油炼油厂的旧址，它离高铁左营站很近哦。高铁左营站很近。对，那就方便一些商旅的工作的这个交通往来嘛。那大家同时可以看到，它其实呢，它位在地区是楠梓，所以呢，旁边呢有楠梓科技产业园区，然后这边有桥头，对，有桥头，然后在往北的话呢，有这个陆竹科学园区。换句话说呢，如果台积电真的来的话呢，整个串联起来，它会成为一个新的半导体的科技的聚落，它至少呢会
带来上亿以上的上兆以上的一个产值，而且呢好几万的工作机会哦。好，当然越近越好嘛，哈，越近越好，因为房价会涨呢，一定率先由工程师开始点火。我们知道竹科工程师买房子有几个特色，第一个他们团购，他们到哪里都是一群人团购，没错。第二个他们绝对不会只买一间，他一定买一间呢自己住，一间租给学弟，将来学弟源源不绝要来台积电上班的时候，他可以先出租，所以越近越有机会。你看现在房地产的价格，包括地点，现在最夯的投资机会在哪里？而其实我觉得桥头跟南子都有一些相关的一个机会啦。那我们刚刚有特别提到阿关说的这个台积电的工程师，以我们房地产业界呢换算哦，他们的年薪所得可以负担的一个房价，如果呢台积电的工程师工作个几年，年薪大概落在300到400万的话，他可以负担的房价大概是3000万到4000万。换句话说，就跟阿关刚刚说的一样，会自己自住一间，甚至再买个一间两间。所以呢，按照这样的一个逻辑跟概念，为什么台积电呢去高雄会让大家非常有大的一个期待？我们来看台南的状况好了。当时呢，台积电呢去台南设厂，那台南厂呢，它是在善化。善化呢，光是去年的房价就涨了15%到20%，更不要说今年还在涨。好，那今年还在涨呢，也带动了台南的其他的区域，包括像是所以它会有扩散效应，它会有扩散效应，它一定是涨不停的一个状况。反正越靠近的涨越多，然后周边也陆陆续续慢慢开始加温，它就是一个涟漪的一个效应哦。那所以呢，其实大家可以发现这几天有另外一个新闻呢，这个新闻非常重要，就是呢高雄市政府呢标售土地，那其中呢有一笔是南子的土地，大概是800多坪，有14个人去抢标，最后呢有一位呢得标，这个得标的价格呢是1坪64万，64万的概念是呢超过底标整整一倍之多，哇！所有业界大家都在讨论，土地已经先涨了，对，土地已经涨了嘛？大家想一下，土地都已经涨成这个样子，那到时候呢盖成房子会便宜卖给大家吗？好，所以土地已经先涨了，面粉涨了，面包能不涨吗？我们来看现在的桥头跟过去不同了。漫步在树荫下，在忙碌的都市脉动中，难得可以享受片刻安宁。来到高雄都会公园，你会很惊讶，在这边生活的惬意还有科技的发展是可以两者兼顾的。尤其像在这边桥头科学园区，预计在12月底的时候会开放厂商来选地建厂，要将这边打造成南方的科技廊道。不过呢，像是在这边比较特别的是，桥头新市镇是由内政部营建署所办，由此可见它的发展潜力。希望透过这些税负的一个减免，吸引开发商来开发，那开发完成了之后，由就是民众可以来进驻。桥头科学园区已经在5月底通过环评初审，力拼5年内完工，将引进5大产业聚落，预计将带来10000多个就业机会。而有鉴于南科崛起经验，在科学园区加持下，让建商们争相插旗。新市镇这边的话，周边如果要采买到各县商圈，那边非常近，5分钟就可以抵达。那如果是交通的话，捷运站有4个，也是5分钟就可以抵达。那国道又是15分钟，交通上非常便利。桥头科学园区将驱动桥头成为极具发展潜力的重划区之一，翻转高雄天际线。好，我刚刚看到桥头有非常多的亮点，我们等会再来谈。不过我们先来看桥头，因为大家最关心还是房价。我刚刚说到底什么样的价位可以投资啊？那到底要投资在哪里？好，桥头很靠近台积电，没问题。那房价呢？现在房价是2016年的时候呢，平均一坪呢还不到16万，到去年呢，已经来到挑战快18万。那换句话说呢，这5年的涨幅是12.5%。其实坦白说，5年涨10几%不多啦。台南一年就可以涨个2到3成。现在新建案已经，现在新建案已经占上2字头了。那事实上，很多房地产业界的朋友跟我说，他们大胆预估。资金源源不绝到高手，他们有信心未来几年可以占到3字头。我有一次碰到一个房地产的朋友跟我说，你认为高雄现在比台南比较小，跟我道理，他们觉得很不服气啊。
那我就说，那人家台南有台积电，你跟我啊，我今晚买台积电啊，所以是不是有可能复制台南的经验，甚至房价超过台南？那如果超过台南三字头，一定看得到。哎，我想桥头科学园区真的题材蛮多的，嗯，好，我们来看它的亮点。对，因为呢，这个地区是用高雄市政府来主导的，希望呢把它打造成是半导体、航太、智慧机械、5G 创新科技、智慧生医的重要的据点。那也因此呢，这个水跟电啊，其实是没有太大的一个问题哦。那更不要说呢，日月光、智威、国巨等等15家的厂商已经签订了投资意向书。那重点是已经通过环评了，所以呢，预估到了年底，这些厂商就可以来选址了，然后来正式进驻。就在这个地方买房子，它的税是我刚看到。在我们的 SOT 里头谈到税是有优惠减免的，对，现在对首购族来说，呢是一大福音。为什么？因为呢，这个新市镇的部分哦，是内政部在主导，所以它是全国唯一由内政部主导的从化区。因此有娟姐刚刚说的，三税减免的优惠。这三税减免的优惠是包括呢房屋税、地下税、契税，现在第一年通通都不用缴，省很多吧，娟姐。省很多吧，吓到对不对？好，不用缴税。对，第一年不用缴税，那当然就隔年到第五年哈，它的优惠是逐年递减，但到了第六年的是。到第六年都还有折扣，就对。到第六年之后呢，100%就是全增啦，所以呢，所以这六年中有给。对，这个税负上的优惠，三税有优惠。是。我们来讲一下买房子最重要是交通，对，可不可以来谈一下？这个地方的交通怎么样？哎，其实有四个捷运站啦，我觉得生活蛮便利的，包括呢南子加工区、后径、都会公园、青埔这四个捷运站。那同时呢，它的商圈也蛮成熟的，德贤商圈啊，有一些大卖场，然后也有黄昏市场。哦，这个是德贤商圈。对，在这边德贤商圈。对，那所以呢，其实我觉得，如果大家真的是有这样的一个兴趣，我们利用928档期去看，其实已经有新。